大家好，众所周知，王宝强跟赵丽颖一样，都是辛苦打拼出来的草根红星。2011年的《哈喽树先生》可谓王宝强演技最强的巅峰之作。王宝强跟前妻马蓉在2010年2月10号登记结婚，马蓉跟着在同年的4月23号赴美生子，奉子成婚的情形跟赵丽颖如出一辙。一段出人意料的婚姻造就了王宝强的如日中天，演技开挂，幸福爆表，可谓三喜临门。很显然，他人生的高光时段就是他和马蓉的爱情之火烧得最旺最盛的时间段。时日今日，回看他那段貌似桃花盛开，发生在2009年的初恋和初婚时光，真可谓是成也萧何，败也萧何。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长相不算特色，但又的确清纯漂亮的马蓉，曾经被媒体一度戏称为西北大学的校花。虽然很明显是言过其实，但他当年的清纯正是深深打动王宝强的唯一诱因。因为草根出身的王宝强在娱乐圈经营已久，深知贵圈的水有多深，水有多浑。他之所以对马蓉一往情深，也是着迷于后者貌似一尘不染的长相和若即若离的态度。正如西北大学一位教过马蓉的教授说过，马蓉只是一个安安静静听课的女生，并不出众。或许乖巧听话，不谙世故，就是当年心机马蓉的清纯标签。于是王宝强曾经大方地坦言说，我一眼看到她的时候，就知道她是要陪我走完一生的人。正所谓知人知面不知心，对于马蓉来说，王宝强像玻璃一样的透明，反之，对于王宝强而言，马蓉则像莲花一样的遥远。王宝强曾经说过这样一句发自肺腑的话，他说，来这个世界上，你就得经历风风雨雨，形形色色，人生百态。这个是自然规律，如果你啥都没有经历，那就白活了。这就是他自始至终未曾变过的奋斗初心和积极心态，是一种生活虐我千百遍，我待生活如初恋的难以表述的复杂心态。正是这种心态帮助王宝强走过了底层群演最难熬的屈辱和时光。然而正如每个硬币都有两面，这种貌似包容和接受任何打击、挫折与失败的承受能力，反过来看，对于马蓉来说，就是貌似不论对错皆包容的完美的幻象，仿佛一种天上掉馅饼似的公主我最大的躺赢人生的安全感。于是当抱定一场游戏一场梦的马蓉完全走进了王宝强的生活之后，才最终发现这个男人的底线并非无限的包容和永恒的退让，即便貌似傻里傻气的傻根儿也完全做不到。人生向来都是公平的，有的人一手烂牌却死不认输，于是打着打着最终打出了王炸；有的人则一手好牌却肆意妄为，结果打着打着最后却全部打烂了。相对马蓉的浑身骂名，慢慢走出了低谷的王宝强，一句话算是总结了他所遇到的所有的苦难。他说，过去的经历一点一滴其实都对未来有帮助。如果没有在少林寺的那几年经历，没有从小靠自己奋斗，没有遭受过被人嘲笑和侮辱的打击，我觉得自己是经不住这种推敲的。从小就浪迹江湖，文化水平并不高的王宝强所说的这种推敲，就是锤炼和成长。经一事长一智的他，相信依旧能够在未来的日子里为广大的粉丝们带来共情的笑声，带来励志的鼓励。由程耳导演、梁朝伟、王一博主演的电影《无名》将在3月9日于香港上映。英皇电影发布的预告片中直言，两大男神魅力爆灯，更称其为难得一次巅峰对决。更夸张的是，香港著名媒体人八卦名嘴扎小新，也就是那个在香港几乎所有娱乐圈的热门当红人物都会接受他的采访，并且在他的节目和专栏中发表独家消息的扎小新，居然也相当来势，跳出来发文称场。扎小新发文称王一博打起来，公架
十足，够狠劲，并说1.8米的他有条件走打星路线。可见王一博在片中可文可武，亦正亦邪，男性魅力张力爆表的表现，征服了多少观众影迷。扎小新的全文是：没想到伟仔会跟王一博埋身死拼，少见伟仔拍拳到肉戏份十分激烈，王一博打起来功架十足，够狠劲，毫不留情的把伟仔头撞墙，踏生语，地道伟仔米好肉赤，1.8米的他有条件走打星路线。电影有层次，导演程耳用不同的物件做暗喻，例如片中的3只狗，一只无地栖身，一只跟着主人在轰炸机进行空袭，一只在牢狱中肆无忌惮饿肺，比喻什么不剧透了。还有王一博打不同颜色的领带时最瞎的态度，蒸排骨、拿破仑蛋糕入场慢慢细味，视角永恒359度，观点永恒与别不同的询问我，对扎小新并不陌生，他的圆滑处事独具一派，八面玲珑。这次不仅给足老朋友的面子，也给足了新人足够的赞誉，高情商不是盖的。有趣的是，他的圆润说法也意外揭示了另外一个娱乐圈想说却不能说的真相。3月9日在香港上映这天，这次梁朝伟携导演程耳、制片人于东以及英皇娱乐老总杨受成及艺人亮相发布会，港媒报道瞬间提升了一个档次。都知道这部作品在国内拿下了亮眼的成绩，更是票房高达了9个亿。这次在香港上映当日，口碑不俗的同时，好评分高达了85分，这也是没有了所谓粉黑大战，比较公平客观的评价。这次王一博的加入，更是在香港深受年轻人的追捧，特别多的香港年轻人都来支持，表达了对他的喜欢程度。更加让人惊喜的是，在报道无名的文章中，我们发现港媒对于王一博的称呼还是特别有意思的，那就是用了小鲜肉这个词。好久不见这个词的出现了，突然出现有点贴切跟暧昧的感觉。其中呢，报道中这样描述王一博的，不但说王一博是小鲜肉，说王一博影龄虽浅，但是与影帝影后飙戏一点都不逊色，并且说王一博演出了角色的魅力。这好话说都被说了，真的有种直白又赏心悦目，挺直接干脆的，不愧是港媒，人家还是特别会抓重点。首日排片虽然不是很多，但是上座率不低，并且好评如潮，评分也随着观影人数的增加，整体的评分也比较乐观，高达了8.5分，这个分数相当不错了。由于王一博主演忙着在拍摄《光明之路》，所以这次香港上映他并没有太多时间过去宣传，这次的重任主要在梁先生，毕竟这是他的主场。在采访中，梁先生讲述了和王一博拍摄打戏的过程，只言片语中透露出来不少的细节。都看过花絮，他们拍摄的打戏很精彩，都知道整个过程拍了1周多，并且精确到了很多细节。梁先生说，他和王一博拍摄的过程中都挺克制的，都怕弄伤到彼此，还要有一定的效果，所以拍摄过程有过很多的沟通和排练，希望做到真实街头的打斗，不会有什么招式，但是大家都很拼。王一博曾经在北京发布会现场说自己这是什么命啊，可以跟梁先生拍戏，当时好多人都笑了。导演程耳也说，整个剧组中 Tony 就像天使，他一到每个人都很开心。无名的评分有多夸张？在香港当地的电影网站上，《流浪地球2》和《阿凡达2》的评分也才8.2，而拿下45亿票房的内地春节档票房冠军《满江红》评分也才5.5，在香港非常火的《毒舌律师》评分也才6.9。无名在香港的口碑跟在内地是截然不同的，在国内影评网站，无名只有6.8分，刚及格水平，而《流浪地球2》是8.3分。阿凡达2是7.9分，跟在香港的评分差值较小。同一部影片，口碑怎么会差别那么大呢？看看那个网站的短评，答案不言而喻。点开无名的评论区，是清一色好评，除了4位打9分的，其他都是打满分的。而其他电影口碑再好，都会有一些差评。流浪地球2和阿凡达2就是最好的例子，这就让黑粉的脑洞大开了。不少挑事不嫌事大的人，纷纷下场直言香港的影评网站流量比较小，每一部电影的点评数量也很少，又没有针对刷分行为做出纠正，很容易被人操控评分。多数影片的评分都很正常，毕竟没有顶流的粉丝介入，所以无名的逆势高分算是开了个跨界控评的先河，以后饭圈又多了一块阵地云云。总之，见不得王一博高分是黑粉的日常，哪里高分哪里就有说法和质疑，这种较真和狙击您怎么看呢？
王一博被人欣赏、被人赞誉、被人加粉，就是因为这个人踏实本分，脚踏实地做着自己该做的事情，是这个年龄段的人中极其少见的，这也是为什么人家能够成为顶流。不可否认，这是一份幸运，但是更多的是人品跟魅力，有天赋还努力，没有选择躺平式的安稳，哪怕一腔孤勇，爱憎分明，哪怕被流言蜚语充斥，他还是坚持热爱，这是一个年轻人身上该有的东西。无论国内还是港澳，都不该去努力防爆一个人，更没必要去扭曲、质疑和打压。你可以指出他的不足，甚至可以质疑，但是不要去恶意重伤、无中生有。您说对不？